俗话说得好，养花先养根，根旺花更旺。所以我们养花一定要把根养好，一定要把根养得粗壮和旺盛，这样才能让观叶植物油又绿，才能看到多肉植物胖又红，才能看到开花植物花开100朵。但想要养好根，除了养功之外，还要借助生根剂才会事半功倍。但是很多人都说自己用了生根剂没有用，那今天花花就介绍2种神奇的粉末，不但能生根，还意外的有驱虫的功效，而且这些粉末几乎每家都有，可以说不花1分钱就能实现生根效果。除了2种粉末外，花花今天再介绍3种泥，每一种都是高效的有机肥。大家好，我是花花，干啥啥不行，养多肉第2名。今天分享自制生根剂、杀虫剂以及有机肥的内容，这个季节学起来，接下来无论驱虫还是繁殖都能用得上。2种粉末生根剂。1. 小苏打。第一种要说的粉末就是小苏打。小苏打是一种奇妙的生根剂，特别是用来扦插繁殖时生根，效果简直太棒了。小苏打生根的原理也非常健康，它可以调节土壤的 pH 值，增加土壤中的氧气含量，促进根系呼吸和吸收。把小苏打当作生根剂使用的话，需要把小苏打与水按照1:1000的比例混合，然后将溶液装入喷雾器中，从扦插的第2天开始，每天早晚各喷洒1次，持续1周左右，大概就能看到小白根了。特别是生根慢的植物，扦插时一定要试试，比如月季花。小苏打除了作为生根剂使用外，它本身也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常常会被花友们用来杀虫及去除霉菌等病害。用法有2种，一种是取1小勺撒在花盆里，还有一种用法就是把小苏打兑水稀释100倍，摇匀后装到喷壶里，在病虫害的高发期，对着叶片正反面进行喷洒，土壤表面也能喷洒，这样可以起到预防病害的作用。除此之外，小苏打还有一个妙用，就是检测你买的磷酸二氢钾是不是真品，因为网上有很多磷酸二氢钾都是假的。测试方法，分别取1勺磷二和小苏打粉末，放在一个容器里，加水搅拌，泡沫越丰富，就证明磷酸二氢钾的纯度越高，买到的就不是假货。除了小苏打，厨房里还有一种小东西，也可以用来杀菌驱虫，效果也是100分。2. 肉桂粉。第2种要介绍的粉末就是肉桂粉。肉桂粉有杀菌消毒的功效，如果花盆招虫，将肉桂粉均匀撒在盆土表面，就能赶走讨厌的虫子。但需要注意，肉桂粉需要和花稍微保持一点距离。另外，如果经常有蚂蚁爬进你的花盆，那你也可以在花盆底下周围撒1圈肉桂粉，这样蚂蚁就不敢靠近了。除此之外，扦插时如果没有生根粉，可以用肉桂粉代替。将肉桂粉用棉棒涂抹在切口处，这样可以有效减少感染的可能。如果家里没有肉桂粉，可以把块状的一点点削下来，越细越好。除了这2种粉以外，还有3种泥，都是不可多得的有机肥，但是很多人却都不知道，实在是可惜哦。3种自制有机肥。1. 土豆泥。土豆中含有植物所需的各种营养物质以及微量元素，所以我们可以用来养殖植物的，而且作用还有很多。特别是用它促进植物生根发芽，可替代一般的肥料，如生根粉等等，再也不用花钱买了。土豆泥里面含有非常丰富的水杨酸，能够使植物的根茎更加的强壮，促进植物加快生根发芽，而且对植物的根茎以及枝条都有十分好的作用。这足以看出水杨酸这种物质是十分珍贵的，而土豆就富含这种珍贵物质的，所以我们用含有水杨酸的土豆泥是十分好的选择。我们使用的土豆可以是已经发芽的，或者是发霉的，要扔掉的，都可以废物再利用，这样既不会浪费粮食，又能够促进植物的生长，可以说一举两得。具体的使用办法： 1. 土豆泥当底肥。首先需要将土豆的表皮剥掉，接着将其切成小块，再放入高压锅中焖熟，熟透后，我们再将其压碎成土豆泥。此时的土豆泥并不能够直接使用，因为有机质太多，直接用来养花很容易导致烧根问题。接着我们还需要将土豆泥与清水密封在容器里面进行发酵，发酵的时间大概在30天左右，之后就可以用其中的土豆泥往花盆的土壤里埋上一层，能够作为底肥，
起到很不错的养花效果。再或者，我们把土豆泥和土壤搅和均匀后，铺在花盆里面做植物的花盆土，这个时候用一点点土豆泥就可以了。2. 土豆泥水浇灌。这个方法是我们用清水来稀释土豆泥，比例大概为1:50，可以直接把土豆泥水浇灌在土壤上面，也可以在施肥的时候一起使用，先浇水，然后再施肥，这样吸收的更多。土豆泥水浇灌的次数和普通水浇灌的次数略有不同，如果正常浇水1周1次的话，那么土豆水的话，建议2至3周浇1次。3. 土豆直接食用。土豆还可以用来扦插植物，它里面含有养分和水杨酸，有利于生根。准备扦插的植物插穗，扦插在土豆上就可以了，生根快，扦插月季是再好不过了。茉莉花也是可以的，只需要保留月季花的几片叶子，然后将月季花枝条斜切45度，接着扦插在土豆上。下一步就是浇水，浇点水，等待生根就行了。2. 花生泥。花生大家都吃过，并且花生的营养成分也不用再一一赘述，你也能够心中有数。其实花生不但对人体有着强身健体的作用，对于盆栽来说更是不可多得的上等肥料。花生壳可以作为疏松土壤的颗粒使用，只需要将花生壳压碎，然后埋藏在土壤底部就可以。而花生中蕴含的丰富蛋白质、油脂等可以充分作用于植物中，让其生长得更加茁壮，并且促进花朵的生成。如果我们家中的花卉或者绿植是喜酸性的，如果花开的不多，并且叶片有些萎靡，那么腐熟后的花生将会解决这个问题。具体做法是，把花生焖熟后碾碎，然后与清水一起装进容器里面，发酵20多天，就可以得到不会烧根的花生残渣。只需要把花生残渣埋到盆底中，花生泥通过再次的腐败与土壤混合，不但能够让花卉或者绿植轻松的吸收，而且不会造成土壤板结。如果想要浇水的话，可以取上层青叶1:50比例稀释后浇水。3. 芝麻泥。一般气温变冷的时候，很多花卉、绿植都会变得很脆弱，这个时候家里的芝麻泥就起到了很强劲的作用。很多花友都用过自制的黄豆肥，还有豆饼肥等。其实像芝麻这样本身富含丰富的油脂，而且还有像欧米伽3以及维生素等多种微量元素的食材，做成花肥来养花，效果要比买来的花肥强上好多倍。这是因为这些营养都是天然的。因为芝麻中富含油脂，所以能提供给植物生长所需的养分，这些养分可以滋养植物的根部，让根部长得更健康。要知道根部健康了，才能给叶片和花朵提供养分。还有花友家里养的植物，如果叶子不油绿，也可以用芝麻来养一养。因为芝麻中的维生素 B 和铁元素都对植物的叶子生长有很大的好处，所以如果花友家里的盆栽叶子长得不好，尤其是像君子兰、龟背竹、虎尾兰、蟹脚兰这样的盆栽，叶子灰暗没有光泽，都可以选择用芝麻做的花肥来浇灌，会让叶子很快就变得绿油油。另外，因为芝麻与土壤发生反应时，芝麻中的营养元素可以转化为生长所需的氮元素，催化出来的氮元素是植物非常需要的。芝麻做成花肥需要经过发酵后使用，找一个塑料瓶子，将芝麻放入瓶子中，然后在瓶子里面加上充足的水分，之后放到阳光好的阳台上晒着。这样放置几个月的时间，花友们看到瓶子里面的液体和芝麻都变黑了，这个时候就说明芝麻花肥已经发酵好了。这种芝麻肥对于那些养着叶子不再肥绿的植物，效果非常好。除了发酵外，芝麻也可以炒熟后埋入土中使用。因为芝麻本身颗粒就很小，花友们可以把芝麻用锅炒至熟透，这个过程不难，而且稍微过火也不要紧。炒熟之后的芝麻放凉，然后在需要施肥的花盆中，在边缘挖洞将芝麻埋入，这样也可以给盆栽提供养分。还可以把芝麻完全打成粉末，这种粉末加在花盆里效果更好，但是要远离根部放置，不然会有烧根的可能。这种芝麻碎末还可以做养花的花土和原土混合，但是要放在花盆的底部，这样持续提供营养还不伤根。以上就是今天介绍的自制肥料的办法，你学会了吗？你还有什么园艺妙招？欢迎分享一下。如果喜欢花花的内容，请点赞、关注并转发，帮助更多人。感谢观看。
感谢粉丝一直以来的喜欢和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